昔日高圆圆一身清凉装扮现身北京什刹海街头，参与七月一起骑17岁的单车活动。高圆圆无袖条纹丝质背心搭配淡色牛仔裤，不少网友感叹12年过去了，高圆圆依旧清纯可人。而日前记者在机场见到高圆圆时，身着蓝色牛仔长裙的高圆圆也是透着浓浓的清纯气息，尽管素颜却仍是气质不减当年。当天高圆圆独自一人回京，戴着大大的帽子，帽檐压的都遮住了视线。在等待托运行李的时候，高圆圆还抓紧时间梳妆打扮了一番，先是换下了黑色的厚重西装，换上一件浅色开衫，不料白色内衣肩带露了出来。随后高圆圆还给自己编了个辫子，垂落在左肩，拿上行李，一个人的高圆圆拖着两个箱子离开了机场。虎六娱乐，余文苏弟整理报道。